国际焦点，我们来关注的是呢，中国大陆最近跟缅甸合作打击缅北地区的电信网络诈骗。大陆公安部呢，昨天就来公布了阶段成果，从九月到现在，已经从缅甸逮捕了3.1万名的诈骗嫌犯来送回大陆，其中包括了缅北四大家族的重要干部。我公安机关向缅北电诈犯罪发起凌厉攻势，被我公安机关公开通缉后仅4天，缅北果敢电诈集团重要头目明国平、明菊兰、明真真就被缉拿归案，一大批境外诈骗窝点被成功铲除，狠狠打击了境外诈骗集团的嚣张气焰。根据大陆公安部的说法，果敢电诈集团之一的主席明学昌在遭到大陆通缉之后呢，是畏罪轻生。好，缅北武装势力多年来为了要维持自治权，是跟政府军来对峙。那么从早期的毒品产业一路延伸到了赌博啦、网络电信诈骗等等的产业链，缅北果敢地区的诈骗产业涉及到至少有10万人，仍有不少的中国大陆、香港还有台湾等地的金主入股啊，这个关系的利益。可以说是牵一发而动全身。好，我们就继续来关注的是呢，现在中国大陆近期跟缅甸方面来合作，要打击的就是缅北地区的电信网络诈骗。那我们可以看到呢，这个微博上面吼，这个流出来的照片呢，就是在各个的车站呢被拍到他们戴着这个头套，吼，黑色头套的这些诈骗犯，吼，被押回中国受审，累积有高达这个数万人。那么海量蒙面的嫌犯，吼，这个被移交的其警现在曝光，网友嘲讽说这些犯人啊是衣锦还乡，好，这个衣锦警察的锦，好，衣锦还乡了。好，那刚刚呢，这个大陆公安部也来公布了他们的这个结果，好，这个战果的部分，从九月到现在已经从缅甸逮回了3.1万名的诈骗嫌犯回到了大陆，其中呢也包括整个案件的金主啦，好，组织的头目、骨干等等，总计有63名。好，那其实我们来看到我这个缅甸的叛乱分子呢，所谓有一个这个1027的行动的协调攻击，包括也占领了上百个军政府的这个岗哨啊，配合中国大陆政府来打击诈骗集团，那重创刚刚说到的果敢这个电诈集团，好，果敢四大家族。好，那大陆现在说是从缅甸这边逮回了3.1万名的诈骗犯，好，这样子大规模在扫荡，那也被说是不是受到了缅甸叛军的这个协助呢？好，尤其我们来看到网络上呢有流出来关于说缅北四大家族成员这个忏悔的影片，那其中就讲到啦，说有很多的这个家庭哈，因为我们而支离破碎啊，好，倾家荡产，那这样下去也不是办法，所以呼吁说绝对不能够再从事电诈活动了。尤其这次中国大陆政府是下定决心哦，不清除电诈是绝对不收兵的，所以你们千万不要再抱有任何的幻想哈，不要再来这边来做诈骗等等。其实呢，这场大规模的这个打击边境电信诈骗案呢，因为当地的人数非常的多，刚刚说到包括诈骗犯就有3.1万人被带回到中国大陆去，那其实已经形成一定规模的这个经济的形态了，边境的包括零售啦、餐饮、就业还有贸易等等往来非常的密切，好，逮捕了这么的多人，好，后续的诈骗成员也可能都会面临到打击的命运，所以可能也会让中缅关系出现了一些挑战。好，我们继续来看到，我近期呢在网络上也出现了这样的一个影片哦，这个是香港的影星曾志伟。好，那也曝光了，就说他是帮那个缅甸的诈骗头子白应仓来庆生哦。好，那他就录了影片，他说在这里呢，我祝白应仓生日快乐，鹏程万里。好，那其实媒体有曝光啊，说有一个这么的明星祝福的产业链，就是一线的红星呢，要价要10万人民币，大约是44万的新台币。好，录制呢相关这样子的祝寿啊的影片等等。那曾志伟呢被问到哦，他是说他是因内地朋友的要求来祝贺朋友的朋友，
好，不过经过了这件事情以后，如果是不熟识的人，他都会拒绝。但是呢，这样的讲法吼，网友有点不买单啦吼，就说呢，这是毫无歉意的一个这个道歉啊吼，态度也不诚恳，还敢甩锅给内地朋友？哎，你不妨说出来是哪一位，哪一位要求你的呢？好，那其实不仅呢，他是为电信诈骗的头目来庆生，还有为电诈公司来送贺词等等，甚至呢还曾经多次哦带朋友去柬埔寨的一个这个聚会。好，我们来看到了美国之音有报道说呢，大陆来扫荡缅北的诈骗犯，那其实是受到了缅甸叛军的一个协助。对此，前立委郭正亮呢，在我们辣晚报节目当中就表示，缅北地区四大家族掌控了这个地盘哦，长期跟中央存在着利益矛盾，那么据地为王，各自来谋利，其中呢诈骗猖獗，有很多的受害者是大陆人，所以才会引起了这一波强势打击。事实上，坦白说，这个地方哦，就是四大家族在控地盘呐。啊，可是他们跟政府呢，又有那个中央与地方这个纳税或者是分配上的矛盾啊。那缅北地区本来就长期这个缅甸中央政府掌握不住了啊，因为缅甸大概好像有11个民族嘛，那有一个民族团结联盟之类的，有一个大会啊。那缅北地区的这个有几个邦啊，长期就是跟中国大陆比较好啊，那跟因为缅甸政府自己也坦白说了也不够稳定啊，那也相当这个贪污不断啊，那在不管是翁山书记或者是现在这个缅甸的军政府都没有办法处理这个问题，这个就是长期他的中央政府没有建立完整的权威啦，所以地方上这个，如果你从中国历史，你就可以理解了，就是土豪劣绅，然后据地为王，然后在当地就做一些灰色地带的企业了，比如说种这个鸦片啦，或者是搞电诈啦，或者是搞人口贩卖啦，或者是搞器官贩卖啦，就做一些奇奇怪怪的行业这样啊，那各自磨砺嘛。那现在不知道是什么样的情况，就是因为中央想要跟他们，我觉得是要求他们要挤出一些收入了，那结果引起了不满，结果双方就冲突了。目前的状况就是这样啊。对，在这个里面中国的角色占多少？因为11月12号，可是中国又不便直接派军队进去，是啊，不便，对啊。可是这个地方坦白说哈，它有很多电信都是使用中国电信。那我认为中国大陆一定很熟悉他们在干什么，因为他可以监控啊。对啊，所以而且坦白讲，很多都是华裔啦。对对，就是明朝末年跑过来的。中文的很多啦。对，很多都是都在讲中文，他的网站很多都是用中文，都是用中文。而且据我了解，像果敢地区根本用人民币啊，然后用中国电信啊，哦等等啊。那平常如果不是在这种阶段，那也是跟中国大陆做非常密切的贸易啊，嗯，那用的东西通通都是 Made in China 了，对，简直就是中国的外延呐，对，然后又在骗中国的钱，对啊，可是呢，他又是在缅甸境内，然后他就在这边做一些非法的勾当，然后坦白说了，也有一些中国的金主过去勾结嘛，对，那成为老板，然后反正就是两边的力量搅在一起，那中国政府是非常火大，因为跑去缅甸的一些中国的半黑道啦，半黑道也就是趁机躲过中国政府的追捕，所以他们一直也想跟缅甸的军方来合作来办案，那可是因为缅甸军方也有跟他们一勾结嘛，就当地又官商勾结猫腻一大堆，所以中国政府也是很头痛啦，就这里关系非常的复杂了，就是缅甸的政府也跟他们勾结了，然后缅甸政府又跟他这个财富分配不均，所以就打起来了嘛。好，缅甸北部地区呢，目前呢区域情势不安定，那所谓的四大诈骗集团更是相当的猖獗。时事评论员赖月谦老师呢，在我们中天全球大视野当中就谈到说啊，这些不法诈骗集团在获利之后，就会来扩充自身的军事力量。那么对于中缅边境的情势，恐怕会造成恶果。
这个要看缅甸他自己本身的政治能不能啊这个法制化，然后他这个这些高度自治区的这些地方也能不能法制化。如果他们不能够建立起一个啊充分法制化，然后在执法力量很强，然后建立起一个啊这个统治体系很完整的话，我觉得他们这些三不管地带的这些犯罪事件会层出不穷，哪个地方有钱赚，他们就会朝哪个地方走，而且做的都是不法的勾当。一旦赚了钱以后，他们就建立武装部队，对，然后建立武装部队，然后就自己就形成一股另外的团伙，然后他对中国大陆的边界其实也会构成治安上的死角。我觉得在这个部分里面，中缅的关系，中缅应该要完全的通力合作，要对于这一些啊不法的分子啊，尤其不法的集团啊，根本就不能够留情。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我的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